今天聊聊胡适与藏书。胡适先生一生温润如玉，谦和儒雅，无论对象是政府官员、学生、同事、朋友、校工，还是底层小贩，胡适先生始终带着朋友式的微笑。胡适信服美国杜威的实用主义，强调证据，忠于事实，凡事从具体问题入手，运用大胆的假设、小心的求证的方法。他反对少数服从多数的谬论。在个体与群体的关系中，他一方面强调个体需要为群体服务，个体生命必须透过群体才能达到不朽，但另一方面，他绝不抹杀个体的独立性和特殊性，群体绝不允许假借任何名义对个体的独立性和特殊性进行压迫。他对学生的期望，我在这里千言万语，只是教人一个不受人祸的方法，被孔丘、朱熹牵着鼻子走，固然不算高明，被马克思、列宁、斯大林牵着鼻子走，也不算是好汉。我自己绝不想牵着谁的鼻子走，我只希望尽我微薄的能力，教我的少年朋友们学一点防身的本领，努力做一个不受人祸的人。后人用一副对联这样总结胡适先生，是白话文学提倡的导师，是民国五四运动的青年领导，争民主，争自由，争科学，毕生治学严谨，以大胆的假设，小心的求证，不做腐烂标榜，不做笼统批评，亦不自立门户，更不严门托体，一切为追求真理，寻求考据，眼求科学，唯以工化学术，学术不能化工，茫茫虎大道，为实验主义福音的见者，享世界34个博士盛名，反共产，反侵略，反集权，每当国家危急时，持严正的立场，民族主义的大义，反对唯物主义，反对阶级斗争，友好三民主义，象征自由主义，实之其生也有自，来也有因，去也有得，嗟乎！我使先生，先生未必使我，渺渺兮于怀。胡适先生的一生是与书打交道的一生，后来由北京大学、台湾中央研究院近代研究所胡适纪念馆编了《胡适藏书目录》4册。胡适的藏书留在大陆的主要集中在北京大学图书馆及1948年之前和台北胡适纪念馆。在《胡适文集》，北京大学出版社1998年出版第12册中第548页找书的快乐，胡适这样描述：11年前，即1948年，我离开北平时，已经有100箱的书，大约有1-2万册。离开北平以前的几小时，我曾经暗想着，我不是藏书家，但却是用书家，收了这么多的书，舍弃太可惜，带吧，因为坐飞机又带不了，结果只带了一些笔记，并且在那1-2万册书中挑了一部书作为对1-2万册书的纪念。这一部书就是残本的《红楼梦》，4本只有16回。这4本《红楼梦》可以说是世界上最老的抄本，收集了几十年的书，到末了只带了4本，等于当兵缴了械，我也变成一个没有棍子、没有猴子变把戏的叫花子。1948年底，胡适仓促飞离北平，除带走个别图书手稿外，个人多年搜求的积累、丰富的藏书和珍藏的手稿、日记、书信等珍贵资料，基本都留存于当年的住宅——北平东厂胡同1号后院的5大间书库内。
由次子胡思度留下照看，后来由胡思度主持，将胡家全部私人藏书和书信文档装成102箱，寄存在当时位于市内松公府的北大图书馆。1957年6月4日，胡适在纽约立下遗嘱，决定将他所拥有的102箱书籍和书信文件全部捐赠给北京大学。1961年、1962年，北大图书馆将存放在松公府原北大图书馆的胡适藏书运至燕园，存放在红二三楼楼顶。60年代至1966年，北大图书馆曾陆续整理出一部分胡适藏书，编号上架，供读者借阅。80年代初，胡适线装书被陆续整理出来，编上书架，供研究阅读。2000年搬至新馆。1948年前，胡适在北京图书中文、日文和西文合计有8699种，台湾胡适纪念馆有6918种。胡适藏书目录4册，共收书12000余册。胡适先生是个爱书的人，依书为友，乐趣无穷。下面我们用书表查找一下其4册藏书的电子文档。我们打开全国图书馆咨询参考联盟，输入书名进行搜索一下。大家看这个胡适藏书目录总共4本，我们点开看一下，这个图书已经不能下载了，没有下载的这个按钮。那么第2册我们看一下，同样是这种情况，已经下载不了了。第3册和第4册就更直接，连藏书的地方就都找不到。那么我们只能借助于 The Library 看一下。现在我们打开 The Library 书进行搜索一下，看一下结果。这里面呢有这个胡适藏书目录的第1册和第2册，第3、4册好像是找不到了。下面我们利用512万册书表查找一下胡适的藏书目录。大家看这个有它的这个 SS 编号是这一个，这是第1册，第2册是这一个，这是第4册，这是第3册。那么我们就用相同的方法，利用机器人把它存到百度网盘，然后下载。但是这两个哈，它是开头是1456开头的，我不知道这一个离线书库里面能不能查到这样的书。反正在之前我是已经下载过了这几本书，下面我打开给大家看一下。这就是我下载好的胡适藏书目录1到4册，我们打开第1册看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这就是第1册，我们看一下它的版权页。啊，这4册定价1000多元哈，一般的人好像如果说你要买这个纸质版的，买旧书也要1000多块钱吧，人民币。这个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必要，或者有电子版的就可以查询一下就行了。但是还有一种办法哈，就是在那个图书馆咨询参考联盟上面，我们回头再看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这里面有个按钮，图书互助，我们点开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那虽然那个不能下载，但是这一个如果发起互助的话是可以下载的。这一个互助是不是这个全国图书馆参考联盟它的工作人员我不知道，还是外挂的一个程序。但是我们目的是找到这一本书，它这个是普通资源，我们点击一下看发起互助啊，什么情况。那你要下这一本书哈，需要先登录互助，登录互助之后然后付给他2元人民币就可以下了。这是一种办法哈，你实在没有办法的时候，这个就是2元。那我们看2是不是也是一样的。那大家看一下，这也有图书互助，我们点击看一下。哎，他说是普通资源能发起互助，我们就点一下看能不能啊。他这个也是2元。我们再看一下第3册和第4册什么情况。
也有互助，我们点开看一下。那它这里面就不是普通资源，是要求是定制资源。那我们点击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它这个定制价格就贵了，是5元。这个什么情况具体我没有试过哈。我们看一下第四册。一样的，这个也要5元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收听，再见。